你们是队友，不是敌人啊！他就挖我脚底啊！那个哈进，你可以帮我把边剑拿掉，我想开箱。开什么箱啊？他有个箱子没开。哦，哇哦，香香。哦，好吧，金苹果一颗还不错，一颗金苹果。嗯，你说我们也是两个天眼兵，一直指引我们到很多怪物的地方。没事没事，安全。他们就没事没事，安全安全。一挖开窟窿在看你，就看到下面窟窿在那边杀。安全呀、啊！原来队友也都是在坑人的、啊。还好我们的天眼兵还不错，安全安全。然后挖过去就看到幻魔者，他说：“应该看不到你了。”然后就看到幻魔者在举手了、啊。幻魔者不会抬头，会抬头只有蜈蚣跟蜘蛛而已。对、嗯、话说我跟汪汪应该是已经引导最安全的路了。下一场，下一场。好，下一场。太可怕了，这地方。然后刚刚僵尸围城的时候，怪物瞬间不见了。对啊，我们真的差一点要 GG 了。嗯，被包了。不应该要清怪的，真的。不清怪我们就赢了。真的。还好有清怪。嗯，啊。来来。哎、欸，好久没有欢乐场第一场玩这么久。哪有，一下就死掉了。也算很久了啦，被晕死，被队友喷死啦、嗯、他就自己要钻进去的哈。啊，你们就在走到前面排队啊，看到旁边有路，好，走进去看一下。村庄迷，挖两个走进去看，然后才看了两秒哦，他说又怪，又回头被堵起来了，然后就啪、啊、就死了，是不是掌声问题让队友误会了？不然就是这个队友有一点过分啊，把队友当成坏怪物了。我个人觉得是私人恩怨的成分比较多啦。我觉得他自己可以只剪那一段呢、欸。我还是把人家堵住了，啥意思？来来来！哇塞！抢龙田地形哦，对啊，哦，而且有铁匠铺。哇哦，是证明这清除怪物是很重要的。铁匠铺旁边还有裸露的铁，铁哦，那是有看到了，那个是那个吗？那有矿坑啊，嗯，旁边有个洞，嗯，哇，那边要成为兵家必争之地了，跑步要跑快一点喽、嗯，嗯，分分分分，分分。三 H， 连续三 H， 一要做三 H， 分心，谢谢，我又来了，走走走，哎，又要换位置了，也不用换位置了，H 三 Fire Truck， 分心，有什么吗 ？H 三 Fire Truck 分心。Fire Truck 是那消防车、灭火车，没事。要团结一条心，往那边跑就对了。阿纪，我们不会把你当成怪物的。我不会把你关进去的。我们要打爆那批猫。走。刚刚正在打地鼠，在挖洞。对啊。在哪里？看看我的边界！哇，这边，我感觉好远，感觉会不会来不及？你们要截出去？很远，很远、啊，很远，差了200格。200格？不管，先跑过去。先跑。啊？先跑。感谢。先打一只狗赢过去。我们再退。你不是说有看到铁匠铺吗？有啊，有。然后铁匠铺旁边有铁，铁匠铺直接就有武器了。我们要过河哦，要过河，这边要过河。哇，好过！哇，他们好靠近哦！哎，他们也过去了，哇，来不及！他们在旁边，他们在旁边。来不及，怎么办？退了吧？直接做个木剑冲去杀吗？还是怎样？我，你挖上面，你挖上面，哎哎，陷阱！木剑！快！这我也不知道、啊，这个地图是那个机姐做的，有问题怪机姐哦。哇！哎、欸，我给你，感谢。我
有木剑，还是木斧？木斧啊，木斧！你要木斧啊？好好好，来、嗯啊，我继续砍软木头。冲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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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走走，一走。太坏了吧！笑死哎、欸！所以说啊，那个机姐做得好，做得好，赞哦！哎呀，他还不跟我说有这个，还好我。房子被切掉一半，一炮双响。你小心哦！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刚刚有有有，还有怪，还有怪，刚刚铁装铁装打他啊！合成做什么东西了？我帮我敲掉敲掉。我看到合成什么东东啊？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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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哪里哪里哪里？我看到 ID 了，看到 ID 了，看到 ID 了。对对对，空手打他，空手打他。我拿工作台靠他，空手我要他，还有什么？还在哪？在后面是不是？我只看到你啊！这里啦，这里啦，这里有，这里有，这里村庄旁边，村庄里面，他切过去了，切过去，有没有看到？有看到？有看到？看到？看到？空手打他，空手，空手挥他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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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掉了眼罩，掉了眼罩，哈哈哈哈哈哈 ，What the hell？铁拳无敌，孩子，到底怎么了？哎呀，上次刚要装到我死亡，中间不到一分钟哎、欸，到底怎么了？你们怎么爆炸了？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一件超好笑的事情。刚刚那个汪汪跟那个允月直接爆炸，到后来他们指引我去拿装备，然后我拿了一个装备以后想，我然后我对着刚刚说：“刚刚你知道吗？传说中只要拿到喵他的装备就会死，然后我丢给他就被杀了。”所以那重点是前两个怎么爆炸了？但铁匠铺的陷阱箱吼！啊，我们先看这个地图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是 TNT 跟陷阱箱。对他是放好的一个陷阱箱在那边。而且我连铁匠铺都还没进去，我只知道我只听到有人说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然后我就嘎嘣。我还不知道他说等一下是为什么。我们还很失望说啊，来不及了，怎么办？对啊，我们想说哇，你们也太靠近了，我们怎么打、啊？然后就砰，就死了。一开起来，我就听到那个声音，原来是陷阱啊！陷阱啊！心机太重了。进来看看啊！而且这次真的是改良版的耶。改良版，因为那个机姐告诉我说，这张地图的铁匠铺香香，记得去开哟，爱心。我难过，他只说那个谁送什么，太心机了。他底下都是那个，在这里是不是？要怎么看、啊？哎、欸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不是铁匠，不是这个，对对对，是啊，是实心的、欸，是，看不到下面，要敲掉。只要打开箱子，那只就会有天梯。哪一个？这一个箱子吗？这一个。开个箱子，开。哇！方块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哦，不是这个，是哦，是天梯而已啊。谁先？这个箱子，开一下。嗯，好神奇哦！是这个箱子啊。我已经把下面天梯打掉了。就只有铁匠铺吗？怪哦。嗯，心机鬼。里面的东西是不错啊，不过会爆啦。哎、欸，怎么那个天梯放回去，我们体验看看、啊。好好好好好。哦，我体验过了。了，放过了，放过了。看这次就这样，队友是这样。对，你光在外面，你就会被炸死了。小雨，我太慢了。你干嘛一直跑啦？我刚是创造，然后就变成那个。旁边有生怪砖哪里不太妙了，好吗？铁匠铺下面都没有生怪砖旁边吗？这边，旁边就有，哦、好近哦！僵尸的，哦，有特地放是不是？太好多箱哦，这么多箱，哇，有蜻蜓果，这该不会有 TNT 吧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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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开过有沒有开过没有安全的沒事安全的，这感觉，啊，这只有一个砖吗？感觉像两个砖合在一起。啊可能合在一起，嗯，
好啦好啦，就下一张地图，下一张地图成功了好吗？姬姐你成功了，有弟弟成功了，没有原来是帮到我了啦，没杀到巧克力，你成功了，难过，大飞大飞，哇，这个好猛哦，感觉还蛮爽的。我就说惨了惨了，他们先到了，嘣嘣，地狱回到天堂的感觉啊！我刚刚还说你们先走，我先挖个木头，然后他们说好，那我先进去喽，是嘣。然后我对着嘎嘎说：“嘎嘎，传说中只要拿了喵花的装备都会死哦。”嘎嘎 ，biu。然后我们最后就空手来帮喵花按摩了，来摸摸喵花。我选择去那个做岩浆浴，直接按摩。我还不准拿武器哦，那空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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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能空手打他打他，厉害厉害，霸凌。这是丛林地形吗？花花森林地形，繁花花森林，感觉凹凹凸凸的。我已经不相信任何箱子。厄尼亚斯，觉得怕。以后看到箱子要用打的，不要用开的。我看到这个箱子都用打的，相信了，敲爆它。不要不相信。但是如果胜利品箱的话，超爆就没东西了。为什么？但很犹豫。再来快速一场、啊。箱超爆就没东西。好，你可以先敲他底下的方块。对，先敲底下的方块。反正是先把周围九宫格都打开。真的。结果旁边的敲开反而会爆。嗯，这样太心机了，哇！这么心机，哎，其实可以这样设计，土包一山还有一山高，嗯，啊，分分分，哥哥两个山谷，哎，啊，要下去了，啊，要动啦，走走，要动了，动啦，我想要梦幻。我想要知道明天的上班上课。这对是反小喵哈，小喵哈，反小喵哈。因为刚才是全部拿来形容喵哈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旁边是那个，哎，有那个。妈耶！感谢续，不是，感谢订阅。狂动。给拉低。那有解吗？有。有好多、哦，不要问我明天会不会听到那个，我不是气象局，关我屁事哦。你可能是气象局，你也不知道，你要先做市长啊。对啊，市长决定的啊。而且停不停班听歌对我来说没差。可恶，我讨厌。我只要不停电就好了。停电停网路就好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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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网络如果没网络，宝可梦可以玩吗？不行啊。应该不行吧。它应该还是要联网。对。哎，但是需要联网的单机游戏。啊，要联网只有付费的时候，我是不是看到喵要把木材放出来？哎，我们离边界很近。我被你看到了。这个也是边界说。没有，我今天心思全在那个 F 五上。嗯，感受到了。居然不是 F 四。F4，所以可以等十点的那个，对，好，所以我可以专心个15分钟，不是十点就关台，十点啊，十点啊，不是九点啊，是十点整啊，十点才啊，啊，刚好可以真的，你看玩到关台再去看，对我们来说有没有放假都没差，嗯，啊，我们要他转型了啦，不要去上班了啦。不行啦，啊，那个金额不到我的。我操！我在合成呢。对不起。怎么了？我在合成。我想说把工作台带走。哎。Apple Pen。那天唱歌连续三首哎。他不知道会连续几次哎。就很好笑，那个应该没有人听完过吧？我觉得是。
我跳 PVP 影片已经被我毁尸灭迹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被我锁起来了，不行不行不行。那有赚钱吗？那个没钱，赚不到钱啊。哦，那锁，那该锁，那该锁，那该锁。对了，去把它锁起来。哎，我问你们个问题哦，我们要往中间聚集，还是我们要往下挖？聚集。我根本就找不到你们在哪里。我有啊，我在你后面哦。对啊，我哦，在你另外一边啊。我一直走，我想到你绕来绕去干嘛？我在找你们，我刚刚没有看到人。我觉得我今天好多画面可以剪哦，我的队友都不知道在干嘛。你也不知道在干嘛。对，我都在 F5 啊。我还不是被你害的。哦，就有人先挖我脚底板哦。这故事告诉我们一件事情。嗯，好，千万不能挖脚底板，不然的话你会 被关在林底里面。可是我觉得这是观众想看的。哎，那边有底下有些矿洞，我们要不要过去啊？虽然有点远。走啊。可以啊。靠近中间的底下，要下山。哎，发现你左边的树叶有一颗苹果，把它打掉。这里啊，捡起来。哎，对对对，下来了。我正在单机，你在哪里？没关系，你会像上次一样单机到最后赢的。好、哦，我吃个烧肉。那我先去中间的矿洞看看哦。哎，陨月的人设是不是头发上面少那一条了？